告诉我空调压力开关怎么检测好坏？当然是看到故障嘛，直接换。我告诉你，空调压力开关就3根线，更换之前要先检查线路是否正常。我师傅不教我，不知道怎么测。传感器的供电有12伏跟5伏，这个车用的就是5伏的供电，中间那根通常都是信号线。5伏的电压压力越高，电压越大，最后那根当然是搭铁线。那要是测了正常怎么办？我再告诉你一招，把万用表打到2极管道，接到信号线和搭铁线上，数据流会显示相应的空调压力，说明线路和电脑没有问题。我得汉来修车几10年，第一次听到这种事。